六合针法，有点见识。但你现在用这针法，使患者现在气火攻心，只会让他死得更快。你凭什么质疑医生？我用什么针法，还用不到你来指指点点。医生怎么会出错？你诅咒我老婆，我跟你拼命！多谢医生救命之恩呢。看来不用再比下去了，我师兄的针法天下无敌，岂能是一个劳改犯相比？裁判，你可以宣布结果了。现在怎么说？什么意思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诅咒我老婆活不过五天吗？你真把自己当神医殿的店主了？假如病人活得超过五天，你又当如何？我是说五秒。四、三。